雷蒙公司今年展出游戏主打《绝体绝命都市4》，整体摊位小而美，但主轴却非常的明显，还有以 3D 立体方式提供试玩。而这款《绝体绝命都市4》延续前几代作品的风格，以前所未有的大地震所引发的崩坏都市作为舞台，玩家必须面对的是袭击而来的饥饿与口渴等生理的需求，还有巨大的心理压力，在灾难中与各式各样的人们相遇而蹦出的友情，还有背叛。而在现场以立体 3D 的方式呈现更有震撼力哦。